子珍弟兄，我之前是在高雄第一科技大学念那个口笔译研究所。对，那这一次想跟大家分享我已过在新竹开展的一个经历。对，我们已过是在大约4月份的时候，在新竹有大约5周的开展。那在那一次的开展里面，我们总共有11位学员在新竹，然后我们有去与当地圣徒配搭，我们一起在清大、交大，然后还有附近的社区有一些开展。那很不错的，我们那一次的开展，我们是在身体中结果子。对，我们不是学员单打独斗而已，我们更是与这个弟兄姊妹们，当地的弟兄姊妹们一起配搭在一起。对，那有的时候反而学员可能邀不到人，反而是那个当地的弟兄姊妹约人过来，一起来传人生的奥秘，然后带他们受尽得救。对，那其中有一个让我印象很深刻的经历是，我们那边有一位全时间的同工，那位弟兄他们家有一个老母亲需要那个看护照顾，对，那个看护等于是长期照顾他们家的妈妈，长期接触他们家，所以长期观察他们家这样子，对，然后很不错的是那一次当天晚上礼拜六晚上有一个福音聚会，然后我们就想要邀那个看护，邀那个照顾那个老母亲的看护来那个福音聚会，然后那个时候同工弟兄的那个姊妹，就是他就跟那个看护开玩笑说，我们今天约你来那个福音聚会，然后你今天晚上就可以来受浸了。然后那个看护阿姨很好玩的是，她说，那我可不可以现在就受浸？然后就这样子很自然而然在那聊天的过程里，那我们当然就说好啊，然后他就真的自己去放水，然后自己换好衣服，然后等着我们帮他施浸，因为那个整个家都是他照顾的嘛，所以他很清楚这个水龙头要怎么开啊，浴缸要怎么用，对，然后他就放好水，放好衣服，就等着我们为他施浸。我们的福音必须是一种生活的见证，像那个看护就是已经长期接触那一个家，然后我自己感觉是那个家就是很喜乐的一个家，然后也是一个很喜欢传福音的家。他们有2个小孩子，一个姐姐，一个弟弟，一个哥哥一个妹妹，一个哥哥一个妹妹。然后他们虽然只是小朋友，但是也是很喜欢出去传福音。对，然后就是那个家的整个气氛就是做一个活的见证，让那个看护阿姨长期接触他们，然后也愿意就是很简单的受尽得救。然后所以就很提醒我。就是我们不只是这个大专的时候我们要传福音，不只是你们以后去这个全世界训练的时候要传福音，我们是一生都要把这个福音变成我们的生活，自然而然的活出来，让这个周遭的人看见我们就自然而然的受吸引。对，先看第2张照片。对，这个就是那个看护阿姨，这个黄色衣服就是那位同工。对，然后这个是他的妈妈，然后那是他的小女儿。对，然后他们家都就是活出这个福音，对，所以就提醒我以后这个也要把这个福音活出来，变成我们生活化，自然而然的流露出来。那我们再回去看第1张照片。好，那这张照片应该大家都认得他，是陈医生，就是以前高师大的一位弟兄。那这次去开展也有跟他配搭到，对他现在在念交大研究所。那刚好我们最左边的那个是新得救的小杨。对，那很特别的经历是，交大那边的学生，他们也可能是因为比较聪明，所以想法比较多，所以不太容易带他们得救，不太容易遇到敞开的人。那个时候是我们第1周去新竹开展，那个时候那个时候就面临一个焦灼的状态，就是没办法带人得救。那个时候我自己感觉这个交大门口有一座庙，就是他们的学生。外地的考生要考交大会去拜那个庙，然后当地的学生要选课也会去拜那个庙，所以我就感觉整个交大是被一股那个黑暗势力笼罩的，所以才会一直遇到人都不敞开。那个时候我们那一天我们就有征战的祷告，就是配搭的交大的学生弟兄姊妹还有我们学员还有当地圣徒们一起在这个是交大学生中心，然后我们有一个征战的祷告，就是求主捆绑背后的恶人，捆绑撒旦。然后这位福音朋友就是很简单的，就自然而然的，我们就只是在门口遇到他，说，明天可以约你来吃饭然后就说好啊，
然后明天跟他约定的时间，他就真的出现了。然后这个接触过后啊，发现原来他这最左边那位同学啊，他是以前有在美国念过4、5年书，所以他是来交大念研究所，所以其实然后在美国的时候也有已经接触过教会一阵子，所以其实我们出去传福音啊，都不是靠着我们的口才，我们是仰望神的祝福，然后要有这个征战的祷告，求主捆绑背后邪恶的属灵势力，然后啊，主会自然而然让我们遇到这个他所预备的平安之时。像这个会得救啊，绝对不是凭靠着我们的一些口才，当然我们还是要会一些基本的传讲技巧，但是他之所以能够得救，我自己感觉很大的原因是因为他已经被撒过种子了，对，所以他其实我们能够得救的那些小羊都是已经接触过福音一段时间，然后我们就把它收割，所以圣经上才有一句话说，这人撒种，那人收割，这句话可见是真的，对，所以就是很经历在这个新竹的开展，我们是用祷告来与这个邪恶的属灵势力征战，并且我们也是在身体中的配搭，一起来结这个身体的果子，让我们的果子能够长存。弟兄姊妹，愿你们平安喜乐。我是谢欣怡姊妹。那我主要是开这个高雄跟日本。那今天跟你们分享这个在高雄开展的一些见证。那我在高雄的5周开展，我经历过前所未有的经历。我在第4周的开展中呢，我的弟弟得救了。那我的弟弟呢，其实他是一个心非常刚硬的人。那无论怎么样，我跟他说，他都是非常非常的冷淡，他都不相信。对啊，那爸爸时常在这个中午的时候啊，为他屈膝流泪祷告。那我也时常在训练中心，每天几乎都为他祷告。那在这个第4周的开展里面，在这个主日当中呢，他终于受尽得救了。那在这个我们在整个那个鸟松的会所里面呢，大家这个圣徒呢都非常非常的感动，都抱在一起痛哭。对啊，那这个对我们高雄队来说，也实在是一个非常大的突破，就像是一座这个非常大的这个高的墙啊，就被击垮了。那在那个之后呢，我们就开始大量的带人得救。那错1周啊，在7天的时间里面，我们一共带了40个人受尽得救。在这样的开展中呢，我实在是经历这个祷告的力量。在每一天的开展中，我们花了许许多多的时间在祷告。我经历了什么是祷告到天打开了，经历了什么是借着祷告击败仇敌，这使我对主的信心增加了很多。那一天比一天更大。在当时啊，我每天我们每天向主要果子，要5个他就给5个，要8个他就给8个，都是一个不差的加给我们。对啊，这个主啊，就借着这个祷告，借着这样的经历来不断扩大我的度量，那使我在这个信心里有强的祷告。那我们也不断的竭力操练灵，不凭着自己的力量，来是借着这个屈膝的祷告来开展。哈利路亚，赞美主！在5周里面啊，我们一共带了103个人受尽得救。这个祷告与主配合，主就把得救的人数天天加给我们，建造他的教会。好了，弟兄姊妹们，愿你平安喜乐。好了，我是去这个印度开展的。那我想先讲一下我这个是我们那个开展队，就是所有这里面呢有 FTTA 的学员，就是美国的学员，那也有印度的学员，然后也有印度的圣徒以及台湾的圣徒。对，然后我在那里啊，我先讲一下我的背景。其实啊，其实我是英文很烂的人。非常的烂，所以我其实在我的这个第2年的训练里面，我其实非常的担心，就是要去海外开展，然后我的英文不好怎么办？但是啊，我在那边呢，我就非常的，我在去之前呢，我就跟主之间有非常多的祷告，就是要对付我这个怕丢脸的这件事情，对，然后也就主就成就这件事情。当我一去的时候，我真的是把脸放在台湾。我那去那里，对，你们能想象我第1句的祷告吗？我第1句的祷告，他们说每个人都要祷告，我站起来我只有 I want to die， 你知道吗？就是这样的祷告，对，就是非常的差，对，但是，阿们，对，但是我在那一个祷告里面也是一个宣告，我告诉自己我的脸就是在台湾。
但是我觉得很奇妙的是，应该说很困难的事情是还不止这样，因为困难更多。就是我不仅突破这个语言的方面，我还知道说我的配搭当我知道我的配搭都是印度人的时候，我真的是不知道该怎么办，因为他们连英文可能也没有办法沟通，他们讲的是 Hindi。阿们，那这个我几乎就是没有办法靠自己的努力，然后但是我只能做一件事情，就是天天将自己奉献给主。对啊，阿们，那也因为这个外面的对话，我实在是听不懂。我是这个非常容易漏掉生命的人，可是却因为外面的话我听不懂，所以呢，我就只能一直留意这个灵里面的感觉。对啊。那我非常享受当时有一位弟兄，他就跟我们交通什么是一个新人。那我现在也交通给你们，我非常的感动。他说在这里呢，什么是一个新人？这里就是一个新人，迫使你成为一个新人，并且当你有一点点愿意把自己交出来的时候，主就能在你身上做工。我甚至我感受到这个是什么？这叫圣灵的水流。当他这样子讲的时候，我就立刻流泪。我说阿们，是的，我天天都被这个圣灵的水流给冲击到晕头了。我就觉得我们在印度的开展真的不是我们做的，是主做的。我真的没有做什么，我英文这么烂的人，我真的没有办法做什么。但是主真的是，我借着我天天一点点的奉献，我就每天告诉主说，主，我今天要跟一个人讲到话，就是这么小的奉献，主就可以使用。所以我很想跟弟兄姊妹就是讲说，我不能具体的说出那是一种什么感觉，但我真的有一个形容词形容，它是非常豪迈的，因为我们愿意把自己放下，这就是一种豪迈的感觉，把自己投身在身体里就是一个豪迈的感觉。对，所以我都可以了，你们一定也都可以被主大用。对，就是所以啊，就是你们知道，阿妹，才超过太多时间。怎么？最后2位对不对？你们一人只有1分钟，赶快，不要负担，讲出来就可以了。好，我是去日本东海关西开展，然后其实我想见证，我是一个在台湾开展成绩非常烂的学员，我是一个非常菜鸟的学员。然后你们就知道，日本是对福音非常不敞开的民族。而在这边，我是在经历这个祷告就能够推动神的行动。然后我们每天早中晚3个时段去开展，可是每个时段开展前，我们都祷告1个半小时。你们有祷告过1个半小时之后再出去开展的经验过吗？这是我第一次。半个小时我们先个人的祷告，然后接下来的半个小时就是学员5个人来在一起的祷告，然后再半个小时就是圣徒跟学员们来在一起的祷告，并且这个跟圣徒来在一起的祷告里面总共有4个语言，就是有英文、中文、日文跟手语，这样4个语言的祷告在那里就半个小时，就是众人呢不是在那里好像为着结果子那边苦苦哀求，而是我们是用4个语言在那里享受主，然后光是这样子享受主的，把我们就是充满的时候，我们这样子出去啊就很奇妙，我们日文都不会，可是我们就凭着这样子1个半小时的祷告，我们光是在这个东大阪2周的时间就得了23个日本人，我就觉得这不是语言的不是语言的问题，是我们有没有在祷告里享受主，然后在祷告里充满与主配合，然后就能够借着我们得人。我们的弟兄姊妹平安喜乐，我是郑彩君姊妹，与你们分享我在日本北关东一日本开展新智德加强的分享。阿们，就这一次在去日本开展以前，我最担心就是语言的问题，可是没有想到去到日本，我发现我遇到的问题是饮食和文化的问题，因为日本人他们习惯吃冷食，可能因为他们是比较寒冷的国家，然后他们的文化是很拘谨，然后有安静，然后就算我是在跟弟兄姊妹们相处，但是那个生活之间我会遇到很多的规矩，然后我就会觉得摆在一个压力里面，我没有办法得着释放。到了开展第2周的末了，我就跟主说：“主啊，我真的受不了了，我好想回台湾。”但是呢，就在一次读经里面，我读到马太福音8章20节说，耶稣对他说：“湖里有洞，天空的飞鸟有窝，人子却没有枕头的地方。”我里面很蒙光照，
我在台湾根深蒂固的那个台湾文化就是我的窝，我需要把这个放下来，我需要像主一样过祭坛与帐篷的生活。